现在我们要找的是马克吐温。如果用最简单的语言概括一下你们这位乡亲马克吐温，您会怎么说呢？How would you describe Mark Twain? How would I describe Mark Twain? Uh-huh. A very highly intelligent, capable person who wrote fantastic books. Uh-huh. Great wit, humor. 我拉着你的手。他说，马克吐温呢，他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具有高智慧的，而且是智慧的，对，写了一本，写了很多很多非常经典的书。但是他写书的时候是具有强烈的幽默感的。啊。智慧幽默啊 ，This is the Mark Twain Museum Gallery。哦，这里呢就是我们马克吐温的博物馆了。在这个镇上一共有六个马克吐温的博物馆，这是六个博物馆之一。哎，这给我们一个重要的启示，在中国旅游的时候呢，某一个地方只有一个博物馆，其实可以见若干个的，而且呢，不同的博物馆有不同的侧面。但是据我所知，中国有些地方呢，说这个地方是政府办的，所以我们这地方是正宗的，你们不能办。哈，其实大家都可以办，就看你所展出的这个主题内容到底包括什么。现在我一低头发现呢，这砖上有很多的名字，字母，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些人全部都是建立这座博物馆的捐赠者，这个好像也是在美国的一个传统，就好像在我们大学里面或者说其他的学院里面都会看到有砖上会刻很多人的名字，而这些人全部都是捐助者、贡献者。在中国的文化当中啊，我们呢建庙啊、捐善款呢、或者修大楼啊，也会呢被刻下来。刻下来呢，通常是立碑以纪念之。也有的呢，直接呢就在墙上刻了他们的名字，石头上刻了他们的名字。但是呢，在地上刻他们的名字，这种情况至少在中国的文化当中不多见。但是美国人，美国好莱坞的明星，他们的脚印啊，就印在那星光大道上。所以呢，在马克吐温博物馆的门前，六分之一，六个博物馆之一，这个门前身就砖上印了很多这个名字。他们不怕被踩在脚下，他们认为你踩了我们是对我们一种荣耀。对，可能国人会觉得啊，这个砖被踩在脚下会什么不吉利或者怎么样。但是我记得好像在香港也有这样的一条明星大道，也是。就是说把明星的字都刻在这个砖上面。现在我们可以进去吗？会不会收费呢？ Can we enter the museum? The best place to start is actually at the first museum up by the statues. Would you want to walk up there and then come back here? So 就是说他本地人的建议会说，我们再往前走有一个马克吐温的故居和一个叫汤姆的雕像。太好了，他说你们要按着顺序走才会有意义。对，而这个 and then you end in this place.Right, 他说这个其实是应该最后来进去参观的一个博物馆。好，我们采纳您的建议。Okay, so we are gonna take your advice and go to the first. 您是我们的队长和我们的指导，我们听您的。Okay, cool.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他说我跟你们一起走。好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哇，永远拉着手啊，挽着我的胳膊走。哎呦。很多人在改革开放之初啊，误以为美国人呢会在性的问题上很随便，对家庭不负责任，以为他们金钱至上，以为他们呢，物质发达的结果是人情冷漠。但事实上，美国普通的老百姓，他们的人情呢，其实是很纯美的。没错，这对老夫妻应该说，他们所受教育不多，他们也不是美国的富人，他们甚至是边远的小镇上的普通的居民。但是，但看他们之间的这份恩爱，让人感动。中国有句老话叫人过留名，雁过留声，对人们生存过的地方总要有些遗迹，总要有些烟火气，总要有些具体的痕迹留下来，让更多的人知道，让后人知道。所以呢，记载历史就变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中国人在历史观方面呢早就有这个意识，但是呢记得都是帝王将相、才子佳人。普通老百姓，我们活过了，我来过了，我留下一些什么样的印记，通常呢像这样的记录呢是比较少的。我不知道美国马克吐温家乡的人是因为马克吐温的缘故，所以他们多建了一些这些小镇的博物馆，还是因为他们本来就有这个意识。与此相应的是，中国呢有县志传统，就每个县都有县志，从秦始皇开始记录这个县所发生的一切。中国美国两国文化当中有些相近的东西，有些好的东西，应当呢彼此相互映衬，相互学习。我也觉得就是好像中国对于一些是怀念过去啊，一些镇上
不太会建立，比如说我们有一个乡村的这样故事的这样的一个博物馆。但是美国好像虽然说它的历史只有200年，我们国家历史却有5000年，但是他们好像对过去文化的追随还是比我们国家的意识要强烈很多。假如看过这段节目的朋友因此而受到启发，假如你在县里村里啊或者镇里工作，那么您回去见一个，嗨，你们好，嗨，问问他们是做什么。Are you working for US Army? 女兵。Can I take a picture with you? No. No. Alright. 刚才过去是两个女兵，这个地方为什么突然出现两个女兵？问问这对老夫妻。Why do you think like there are US Army like soldiers working here? Oh. Are they working here? They probably are from here.Uh-huh. They have a weekend duty or couple of weeks duty. Ah. And we have an armory at the other side of town. They're reserve, probably. 他们在这做什么？他们是住在这里的军官。They're on their way from one base to another. I see. Okay. And they maybe are just stopping here for lunch. Okay. You never know.他有两种猜想，第一种猜想是他们可能是在这里有一个一周几周的一个小的任务，或者说他们只是这里把这里当成了一个中转站，他们只是在吃一顿中饭之后将要去往更远的地方。好，亲爱的观众朋友，假如您愿意思考的话，请想一下，在美国中部的密西西比河畔的马克吐温的故乡小镇上，一对老夫妻带着我们呢参观这个小镇的时候，突然间在我们面前出现了两个美国女兵。小镇上为什么会有女兵呢？女兵因为什么原因到这儿来呢？老夫妻给我们做了一种解释，您同意这种解释吗？或许您对美国社会的了解比我们更多，那么为什么会突然间出现两个美国女兵呢？而且很漂亮哦。哎，他说当然跟你还是没法比的。我不敢得罪你，我只能说你漂亮。我们的右侧现在呢有三个老年人，胡子白了，头发白了，但是笑眯眯的，他们显然是很快乐。红色的，嗨嗨，看看老哥哥很快乐，头发白了，又上了年纪，坐在这地方像中国的四合院里的老头一样晒着太阳。不一样的是享受阳光，不一样的是他们的胳膊上的毛比较重。有人摔倒了为什么？有人摔倒了，一群老人都过去。这是一个什么人摔倒了呢？我们来看看。嗨，哎，我们在路边看到一个老人摔倒了，这是一位老婆婆，她捂着自己的右腿。要不 fell off the stairs? Oh my god! 她说她从这边的楼梯这边摔了下来，现在脚很痛。您觉得怎么样？活动受限吗 ？What do you feel? Can you walk? I think it's okay. I think the best would just let her sit there. Okay, 他说最好就让他休息，他可能站起来。It's sore, but it's, you know. 他说他觉得现在腿有点酸，但是我们这边的镇所有的人都已经过来关心他了。是磕破了一点，有一点，膝盖可能先着地了。Are you bleeding? Oh my god! 左侧膝盖呢已经有那挫已经有挫伤。Do you need medical? 疼不疼 ？Do you feel hurt? Is it hurting? Sore. Yeah.That's okay. 他说他会好的，虽然有点痛。你以前也这样摔过跤吗 ？Have you been ever fell that before? Yes. 他说他以前也摔过。那是因为什么原因呢？您自己认为 ？Why do you feel like? What? Did you just did not like see the series? Oh my god. Okay. 他没有看到这个台阶。没有看到那是偶然摔跤，不是因为生病的原因。I'm 观众朋友，现在您看到一个美国老太太在街上摔一个跟头，一帮人的围过来。这种事情在中国的网络上呢，通常被解释成一个老人摔倒了，没人敢扶。但是在这儿呢，大家看到的是三个老人把他扶起来。这个老人呢，他也站起来，嗨，您多保重。您多保重。I'm not going to be running, but would you be on TV? Yeah. We're working for ICS. 您是 No. 您是游客还是住在这里？ Are you living here for your whole life, or you're visiting here? No, we're visiting from Green Bay, Wisconsin. 他说他是威斯康星州来的人，他只是这边的游客。The Packers. Packers football team.他说他们那个威斯康星的那个橄榄球队很棒哦。Very good. 好，那我们走过去吧。
啊，像这种情况呢，在中国呀，其实一个老年人摔倒了，每个人都会很自发的啊，去把它扶起来。但是中国网络现在有一种不好的东西，你知道吗？他把一种个别现象放大，说如果摔倒了，你去，老年人就会讹你的钱。如果注意后面，我也有听说。如果如果呢你不去救他，你良心呢就不得安宁。所以中国社会风气坏到极点了。有没有这个问题？有的，中国有些地方的确是风气坏到极点了，但是呢情况没有那么糟糕。对，今天我们所看到的这一幕呢，是在马克吐温家乡一个小镇上随机看到的一幕。一个老太太摔倒了，那么大家围过去关切的不是上去就把她搀起来，因为不知道什么情况。问明情况之后呢，这个从佛罗里达，不是佛罗里达，威斯康星，从威斯康星到这里来的啊、这一对老夫妻，老太太摔倒了，大家呢看着他已经呢大概顺过劲儿来了，一起把他搀起来。我刚才注意到是几个老人把他搀起来的？两个老的那个老先生把他搀起来的，三个，是三个，对，三个。观察要仔细，这三个老先生把这个老太太搀起来了。老太太呢说她是来旅游的，但是这个时候呢，这个美国人不乏幽默，他说自己是从威斯康星来的，他们的棒球队还是不错的。这时候还不忘给自己家乡棒球队做广告，说明什么？说明我昨天也采访了一个人，是在我们那个印第安纳州的一个省，然后我说着这个城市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他就跟我说，哎，我们这个城市的橄榄球队是最棒的哦。所以可以看出，其实美国人对他们的橄榄球是有非常强烈的爱。我现在也想说，我们北京啊，我们这个北京足球队也是非常棒的。我们北京足球队那想踢谁就能让谁赢啊、我们成人之美，我们中国足球队那就是成人之美，跟谁踢谁赢。这种胸怀和境界哪是欧洲那些队、美国那些队能够比得了的。我们在那边因为去看那个老年人摔倒，这两个老夫妻还在街角转角处等着我们，真是让我们感动。对，你注意看他们的手啊，注意看他们的手，呦，完全下意识的。哇，好羡慕啊。春晓，你看拍他们的手，你再看佳佳也下意识的就挽起了我的胳膊。我现在已经养成习惯了，如果在美国没有美女挽着我的胳膊，我还就不录节目了。毛病是很容易惯出来的。现在我们准备过马路。就是我们汤姆的雕像。汤姆这个人呢，是马克吐温小说里面非常著名的一个角色，所以他在那边建了汤姆的雕像。然后这边就是我们马克吐温曾经的家，包括他的纪念馆。亲爱的观众朋友，我们现在来到了美国马克吐温的故乡，这是在密西西比河岸的一个很小的镇上。一对老夫妻带我们来到了这里，这对老夫妻非常的和善，他们呢拉着手带着我们拐过呢小巷子，我们一路采访到这里。后边呢就是马克吐温小时候住过的地方。对于到美国的很多人，对于中国游客来说，这个地方大概是不多见的，很少有人来过这里。今天我们将向您奉献马克吐温当年生活过地方的所有的一切，悉数记录下来告诉您。谢谢、哦、好嘞好嘞，You're welcome. 非常感谢，非常感谢。A movie? Is that what you're making? We are making a TV reality show for the TV. It's China 48. Well, congratulations. I hope it's very successful. 他说希望我们的节目能够非常的成功，也祝我们能够在这个镇上玩得愉快。能够问问这对老夫妻的姓名吗？What's your name? Would you mind saying? Dallas Stevenson. Dallas Stevenson? 他的名字叫 Dallas Stevenson. Stevenson. OK.Rita Stevenson. Rita Stevenson. 哇、wow, Rita 嫁给他的名字里面带着 Stevenson. 完全一样、好了，非常感谢。You are very kind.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Enjoy. Hi. You are stronger. You are stronger. So beautiful. Thank you. Thank you. 跟你们透露一个秘密，告诉的有一个秘密。We're going to tell you a secret right now.我是来自中国的一个有法术的人，我能够呢跟别人握手之后或拥抱之后，这个人呢长命百岁。He's saying like he has a magic. If he holds someone's hand or hugs somebody, and that person can live forever. 我可以拥抱你一下。In the hearts of my family. Sir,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tell him yes, we will live forever in the hearts of our family. 谢谢，因为您拥抱了他，他会永远长生不老了。现在，当然，当然。Of course. 祝你们永远幸福。Hope you have a loving. 在美国有没有？在美国有没有金婚一说？Do you have like an anniversary for like you know 50 years? We did. 啊，他们刚刚过了50周年的这个庆。哇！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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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能不能 I tell my daughter she's very old. She's 52. 她的女儿已经52岁了。哇，太幸福了。能不能请教一下，现在呢有很多年轻人对待婚姻采取比较随意的态度，结婚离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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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你们老夫妻这么多年的婚姻生活，你们不感到厌倦吗？幸福感是怎么产生的？我们换个位置，你站到这边。So you know like young people like they're justmarry and they got divorced and marry again and divorced. Sad. So, yeah, 他说他觉得非常悲伤。What do you think of that? Like, and how do you keep the loving relationship for 53 years? We were raised at a time when we believed things should last. Wow. And okay. We believe that our God is the head of our home. 啊，他说他相信上帝，上帝是他们这一家人的。主要的这个指引者、引领者，而且他们相信，他们出生的时候，他们成长的那个时候，他们所受的教育、所周围的环境是相信一件事物，婚姻会长久、会圆满。嗯、所以这是他们成长的。就是说，婚姻生活的关键还是和信仰有关，和信念有关。对啊，哎呀，祝你们长命百岁，祝你们婚姻幸福。因为我看到他的嘴巴不停地在结婚100年的时候，可不可以邀请我们来参加你们的纪念活动 ？When you're wedding for 100 years, can you guys invite us for that? Sure, at 100 years, that would make us 120 back. 他说他们120岁的时候，他们就结婚了100多年了，他们当然会邀请我们来参加他们。你们结婚的时候那时候多大？结婚的时候多大 ？When did you get married? What year are you? Like how old are you? 结婚那年。Oh, I was 19. I was 18. Oh my god, 他19岁，他18岁的时候。哎呦，所以得出一个结论：今天呢，离婚率比较高，有些人对婚姻采取随意的态度，是因为你们结婚太晚了。如果比较早，就可能有比较强的适应性。那么早，真叫青梅竹马呀。说来让人感动，能不能问他们年纪现在多大了呢？Can we ask how old are you right now? 54+18。I'm 73. I'm 72. We'll be 72 next month. 啊，73岁，72岁，他下个月就过生日，也真的让人非常羡慕。You guys are like envy. You guys have such. Thank you. We do. 我们在那儿拍张照片吧，以那儿为背景。Can we take a picture? 来。观众朋友，我们在马克吐温小故乡啊，这个故乡的故居这个小屋前面遇到这对老夫妻，给我们讲的关于他们温馨的爱情生活的故事。我觉得它是马克吐温的那些呢美妙的故事，给人留下深刻印象故事的延伸。留下这张照片，对于电视机前的观众来说，我们也同样怀有一份由衷的祝福，祝你们婚姻幸福。当然，如果特别不幸福，也可以离婚，但别老离。老离离来来离去，最后发现还不如第一个。来，我给你们拍张。Good. 最后呢，最后请你们做好一个精神准备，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影响特别大。节目播出了之后呢，可能会有很多很多的中国人到这来寻找你们老夫妇，特别是离了婚的，要请你们帮助处理家庭矛盾，你们得做好准备。I hope that people will realize that marriage is a union of two imperfect people striving to get along, and it works that way. Oh my God, you speak so perfect. 他说他说了一句非常有哲理性的话。他说希望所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要意识到一点，婚姻其实是两个不完美的人，他们结合在一起，并且他们携手一起使之完美，这样才会婚姻才会长久，才会圆满。
哎呀，太让人感动了。啊，我们今天呢，本来是在马克吐温的故乡采访，本来是奔着一个文学大师去的，不期啊，我们在路上遇见这位老夫妻，就关于爱情，关于婚姻，关于人类，关于生命，老夫妻用最朴素的语言给我们讲了很多美国人民的道理。对 ，Thank you. Thank you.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可以最后再问一个问题吗？Nice to meet you. We have one more last question. Yes. What? 为什么你们家的话基本上都是由您说了？I didn't understand. So why do you like speak for the most of time and your husband is kind of just staying quiet? He's always been a man of few words. Oh, 他说他一辈子都是这样不太说话的人。His talents are in his deeds. 他说他的智慧在他的内心深处。那我们请教一下，假如两个特别爱说话的人结婚了以后，怎么分工才能够保持婚姻幸福呢？If some people, like two people, they are all like to speak a lot, then how can they keep the relationship loving? Because they are like always speaking. Well, that's true. I have learned to be quiet sometimes. It's hard. 所以她说她有的时候也会向她的丈夫学习，会比较少的说话，就是互相学习，互相融合。非常非常好。When he does speak, I listen. 她说她说话的时候，她就听她说，而当这位女士说话的时候，她的丈夫就听她说。我们两个人都是抢着说，男主持人、女主持人，你说一段，她说一段，两个人抢着说。So we guys are just like, he speak and I speak and just kind of fighting. No, we have always gotten along well. Uh-huh. We understand without words. Wow. Okay. An awful lot of the time. Okay. 她说很多时候她不需要说话，他们两个就能够互相理解。是啊，是啊，不说话就需要就能够相互理解，那是多年生活的经验积累，是两个人心灵的默契。夫妻婚姻生活呀，到最后不是年轻的时候的冲动了，不是荷尔蒙激素起作用了，也不是内啡肽多巴胺的快乐物质发挥作用了，而是两个人形成了习惯，像老母鸡和各种各样的菜放在一块炖，炖到最后啊，分不出个数来了。所以真正的婚姻生活是要时间的，是要沉淀的，熬啊熬啊，熬到最后就是美味的鸡汤，熬到最后幸福的婚姻生活就如这对老夫妻一样。Thank you.